好，老师思梦六跟大家分享就是飞利浦新出的70寸的 4K 量子点液晶电视哦。那不得不说，现在电视的技术跃升的速度越来越快，但是很意外的就是它的价格反而没有变动的很大哈。尤其是飞利浦的电视，我一直觉得他们价格抓得非常的厉害。好，那怎么说呢？哦，就大家一般在选购电视的时候呢，可能都会先看电视的大小，用什么 LED， 哦，接着就看一下规格上的色彩、对比亮度等等。啊，但往往最容易忽略就是硬体的部分哦，因为现在的智慧电视呢都会内建安卓架构，那必须要一定等级的 CPU 跟记忆体来支撑，操作才会流畅。啊，那我自己就犯过一种错哦，就是只看尺寸跟其他细节，但完全忽略硬体配置的部分哦，导致就是电视呢虽然是自己要的大小，但内建的系统呢用没多久就会觉得非常的卡顿。哦，所以我觉得硬体的配置真的也蛮重要的哦，尤其是大家现在最常使用就是 Netflix、YouTube、Disney Plus 这类应用，那其实他们蛮吃硬体的，而且一定要用电视内建的系统来执行哦，因为这类的应用呢都跟电视本身已经做好认证跟授权，所以画质跟音质都能得到最好的呈现。但你想想看哦，如果硬体不够力的情况下，电视跑起来很卡哦，每次都要等好几分钟才能选片哦，就会有一种觉得哎，电视明明就买的不差，为什么用起来感觉很烂啊？我相信应该有些朋友能够理解我说的这种感觉哈。那这一次呢，要介绍的飞利浦电视呢，就可以避免掉上述的问题，因为它的尺寸跟规格哦，对比它的价格来讲，我觉得是非常有竞争性的，所以我一直觉得它的价格抓得很厉害。好，那它有什么特色呢？待会跟大家分享哦，我们就先看一下它有什么内容物吧。Go， 好，配件的话，一区有电视主体、脚架、遥控器、4号电池、电源线、说明书。好，那特别提一下，它遥控器非常酷哦，是采用抗菌材质设计，在疫情严峻的情况下呢，连遥控器的细节都有考量到，我觉得这部分还蛮贴心的哦。再我们看一下电视的型号哦，它这台是 70PUH8816， 比较特别的地方就是这台它采用的是定制晶片 MT9970， 它的处理器的主频可以达到 1.8G， 另外搭配 4G 的 RAM， 32GB 的储存空间。好，这部分的话你可以跟市面上的主流电视呢稍微比较一下。好，这样的硬体规格呢，在执行电视内建的安卓系统时呢，它的流畅度真的会有比较大的差异哦，待会也会测试给大家参考。好，那如果家里空间不适合摆放到70寸的话，也有相同规格的55寸版本可供选择。那细节部分的话，可以参考一下原厂的图文资料。再来带大家看一下电视后方的接孔配置哦。那背面的底部呢，有光纤、有线网路、三组 HDMI 以及一组 USB 2.0。上面的部分的话，还有第四组的 HDMI 耳机口、USB 3.0以及工程师测试用的专用孔位。好，另外机器本身也具备蓝牙、WiFi、投屏、声控等功能。好，那基本上能够满足各种不同设备上的连接，而且有四组 HDMI 跟两组 USB 呢，也可以让现今多样化的外接设备呢都能一次到位。好，那接下来Leo就先把它定位开机，好，带大家看一下它还有哪一些特色吧。好，Leo已经定位好了哈，那带大家稍微看一下电视的边框跟面板画质。好，那因为翻拍跟实体的感觉呢一定会有差，所以这边一定要稍微提一下大家会在意的画质部分。好，那就画质面来说呢，它拥有四规的 HDR， 好，分别是杜比世界 HDR10+HLG HDR10。 好，那如果要科普这四个技术的话，我怕大家可能会听不下去，所以有兴趣的朋友可以稍微上网了解一下。好，那基本上这四规 HDR 集合于一身的电视呢，在观看电影或追剧的情况下呢，电视能够自动强化亮度、对比、色彩饱和度还有层次分布等等，好，能够确保在动态影像跟图像细节来说呢，它的画面能够更趋近于真实，色彩表现也绝对非常的细腻哦。所以在这台电视上呢，你不用担心画质的部分，尤其是这四规的 logo 呢，基本上都是在高阶电视的型号上才会出现，而且还不一定一次拥有四个。好，再来除了画质面部分的话，电视后方呢还有独家专利的三降式 Ambilight 情境光源。好，那你可以把它理解成气氛灯，好，主要呢就是可以让灯光随着电视图像变化去改变光线的色彩与亮度。好，这也是近年来呢非常流行的气氛灯应用在电视的技术之一，它的效果就是可以让你在看电影或者玩游戏的时候呢，能够感受到灯光的变化，享受更身临其境的现场感。好，而且有灯光的加持呢，也能让电视更具有科技感。好，那这部分的话也可以透过设定的选项来进行关闭。所以在电视呢，在画质跟外观的部分呢，用料都非常足。好，但是操作的体验呢，我觉得也是非常的重要。所以接下来带大家看一下它的界面，就是采用主流的 Android TV。好，那基本上现在新型电视呢，都是这样的系统界面居多哦。但是硬体配置的不同呢，开启应用的流畅度也会有差。好像大家常用的 Netflix 啊、Disney Plus 啊、YouTube 的部分哦，这三者当中最吃资源的就是 Disney Plus。好，那给大家看一下哦，我们家原本电视开启的速度。好，然后呢，你再对比一下飞利浦的开启速度哦，应该可以很明显感受到时间上的差异。当然，大家也可以对比一下自己家里开应用的速度哦。那因为电视内建的系统其实就是我们最常使用到的，所以我觉得硬体的配置真的蛮重要的哦。那虽然说开得慢一样能看，但是心里的感受会差很多哦，所以这部也是给大家做一个参考。再来我们看一下电视的部分哦，那我很喜欢它这个设定的界面哦，因为左边选单非常的浅显易懂哦，如果要调整画面，
点选之后呢，就会有很多细项可以让你操作哦。声音的部分也是一样的，所以你可以透过自己个性化的设定呢，轻松的让画面跟声音呢达到自己理想的状态。而且情境光源的部分也可以设定不同风格，那透过不同的设定呢，就能够达到出更炫的灯光感受。好，再我们回到界面呢，我们也可以透过它的语音遥控器来选片。好，如果你已经安装好了一些影视的 App 之后呢，啊，你只要有登录的情况下，按下遥控器的语音键，说出影片名称《怪奇物语》。系统呢就会自动帮你搜寻影片哦，搭配系统的流畅度呢，可以让看片的操作变得更快速、更方便。另外呢，你也可以透过语音搜寻的方式去查询自己想要的内容。好，那除了开机很快，资源语音控制很方便之外呢，用来追剧看片也是非常棒的哦，因为你不用担心说电视的尺寸这么大，会不会比例呢，会不会让画面很模糊啊？因为基本上没有这个问题哈。电视有应用到 P5 的影像处理器，它是可以针对图像的部分呢，锐化细节，增加它的景深感，所以画面处理过后呢，还是可以保有应有的细腻与清晰度。好，除此之外呢 ，P5 影像处理器呢，还具备了四个特色哦，分别是动态补偿技术、对比强化技术、色彩增强技术以及信号源优化技术。好，透过不同技术的优化与增强呢，就是可以让这个对画面质感有一定要求的朋友呢，感受更深刻一点。好，那 P5 处理器的特色呢，其实白话来说就是可以让你在看电影的过程中，这个画面呢会更加的栩栩如生，而且是有那种更身临其境的感觉。好，那除了影像技术呢有到位之外，其实它的音效也是非常够力的。好，所以接下来跟大家分享一下它的音效部分。好，音效部分呢，里面配置了 IMX 20W 的重低音喇叭，好，那声音输出效果非常的不错，而且还结合了 Netflix Disney Plus 必备的利器，也就是杜比世界以及杜比全景声，哦，有了这两个加持呢，就可以让观看电影呢更能够感受到视觉跟音效的震撼，好，而且很值得一提的就是里面还有支援 DTS Pro5。如果家里有其他的喇叭的话，可以透过飞利浦的应用连接，哦，就可以把声音呢串流的更宽广，哦，直通到每个房间的喇叭上，哦，让声音啊或音乐呢更触手可及，哦，这部分我觉得也是非常的实用。另外呢，也可以透过飞利浦的 Amuse 环绕声铺，哦，音效能够完美的应用在游戏或音乐上，哦，因为它拥有重低音的设计呢，同时又兼具超声波的密闭音响，可以让声音变得更加细腻真实，哦，再结合飞利浦的导音管低音增强设计以及虚拟环绕声效，哦，能让声音效果呢提升到更高的层次，哦，而且还有贴心的 MIMI 音效个人化设定，哦，这个我觉得非常受惠于家里有年纪比较大的长辈，哦，因为它可以根据使用者的听力呢及时去调整音讯的讯号，哦，在 App 上也能够进行更多细节的调整，哦，让听力受限的使用者呢能够获得更好的听觉体验，哦，我觉得这个也是非常贴心的功能，提供给大家做一个参考。好，到目前为止呢，应该可以感受到它的画质、影像技术、哦、流畅度，一直到音效的配置呢，都是非常到位的。哦，不过呢，除了看影片之外呢，它也可以拿来玩游戏，因为它里面有用到两个游戏技术哦，稍微跟大家分享一下。第一个呢是它有 VR 的可变更新率技术哦，有开启的状态下呢，它会自动调整适合的更新率呢，来对应游戏的输出哦，借此减少画面的视觉失真跟撕裂感。那可以兼容在像是游戏机啊或者 PC 输出哦，尤其是运用在 PS5 的部分呢，它也可以加强视觉效能哦，所以用来打游戏是非常享受的哦。在第二个部分的话，它就是有 ALM 自动低延迟模式，那它主要的效果就是可以自动检测游戏哦，并且帮你切换到最适合的游戏模式。让游戏的操作呢变得更流畅，提升游戏的效果之外呢，又不用手动切换，我觉得这也是一个非常智慧又很方便的模式。好，游戏模式非常的实用，当然这部分你也可以透过设定的部分自己去做一个调整，而且我觉得它的操作真的是非常的简单，那界面也非常的清楚，然后很贴心的地方就是它这边还有一个儿童应用，就是可以把应用程式把它锁起来，如果有些 APP 不想让小朋友操作的话，这边也可以做一个设定。那 N9 的部分给大家看一下，它这边的话就是它除了有 Netflix 授权之外呢，它也有 Google 的这个认证，包含 Google 云助理啊跟投屏的功能都可以操作。这就是如果你回到家里呢，我们平常用手机在看 YouTube 影片的时候，回到家想要用大电视看，我们不需要去调整，我们就直接呢从 YouTube 上面呢按下投放的功能，它就可以自己帮我们投过来啊。这个只要在相同 WiFi 环境下呢，就可以达到这个效果。所以我觉得它真的是一个非常智慧的电视，而且它的控制很简单，遥控器返回的操作哦，然后开内飞，你可以看一下，这速度是真的是非常的快哈。包含开它内建的商城，也是按压一下，它就可以直接载入哈。那这边有很多他们的一些对应的应用部分，你可以去下载做一个操作哦。再来就是它的讯号源部分，我觉得也是蛮多的哦。这边有四个部分你可以去切换，而且呢，网络的部分一样哦，只要你家里的 NAS 跟电视连接相同 WiFi 的话，这边也会吃到哦 NAS 的部分，就可以直接从这边去做一个快速的浏览哦。所以整个操作起来，我觉得是一个不错的体验，我给大家做一个分享。好，最后再给大家补充一下遥控器的巧思哦，就是在观看电影或影片的过程中，你可以按一下遥控器的 menu 键的部分哦，那这边的话就可以在右边的地方选择常用设定，可以快速的去调整画面的风格哦。当我们切换之后呢，影片就会直接到我们对应的这个切换的这个风格的部分哦，这个很贴心，就是你不一定要离开影片，你直接在影片的过程中也可以去做一个调整。好，再来呢，就是刚才也提到呢 ，MB Light 的部分呢，情境光源部分，我们也可以透过遥控器的方式来快速的去做一个调整哦。当然，如果你不想要灯光哦，你也可以透过这部分直接快速
作关闭，所以它很贴心的地方就是遥控器的部分的话，不一定要离开影片，直接在画面的过程中就可以做调整，好，给大家做一个参考。好，那这样介绍差不多告一段落啦。基本上这一台对比同级的电视来讲，我觉得它价格真的抓得非常厉害 ，CP 值算非常高。好，那虽然大家对电视的品牌一定都有自己钟爱的部分，不过就飞利浦来说，它是拥有欧洲百年的品牌文化，所以我觉得它的设计面、功能面、实际面来讲，我觉得也非常厉害，很有竞争性哦。这部分大家可以自由去评估看看。好，那今天影片就到这边啦。好，那希望大家喜欢Leo的介绍，我们就下一个产品再见，拜拜。